病院因为杜教授了迄3亿，柯展玉嘛分了1亿。王光明，这个人的名咱这么熟。对，王光明就是王厂长。所以，之前 Kiss 集团的化妆品原料出问题，就是柯展玉伫咧变去变过。这笨手，食东食天，什么钱拢要摕，食相唔那这么歹看，佮设计 Kiss 集团还佮有责任病院，害因差一点破产。今嘛，我就甲这本小铺交予检察单位，我看你佮要安怎辩解。啥？我咧等我开会。好啦好啦，我20分钟以后我就去。方思瑶，你伫外办公室做啥？我问你，你煞电灯咧问我？谁做你无缘无故解除我外科主任的职务？方思瑶，你伫咧责任病院已经无半点的股份，你自然无资格搁继续留落来。我所做的一切，拢是下情下理。你咧讲啥？我无股份，甲我的专业完全是两回事。你安尼做，根本无符合病院的规定。我要去甲董事会申诉。你袂记哩啦？我就是董事长，规董事会拢是听我范围在做代志。我承认啦，你确实只有一点仔专业，也毋过我对你事业有较大意见。你甲蒋小婷两个人乱结，对责任病造成偌大的负面影响，你敢知影？话拢你咧讲的，是有啥物影响？啊？你根本无任何实质的证据会用来证明嘛？好啊，无咱先莫讲你甲蒋小婷的代志，你违法开刀的代志，你要安怎解释？你明明知影，总会做甲姓法两个人，毋是固定亲来的关系，而且万一未通过以下伦理委员会审查，你就私底下进行活体肝脏捐赠移植手术，违反人体器官移植条例，这个代志，我拢也未写伫布告栏顶悬，已经算是对你做客气。你这个人哪这么比拼啊？我咧开刀的时阵，你人嘛在场呢。哈哈，迄想讲安怎？我不过是去关心一个朋友，手术都也毋是我咧摕。我看你也是赶紧去求神拜佛，求这件代志千万唔通变空。要若无，我看连你的医生执照嘛会吊销。即摆少婆藏伫我身躯顶，也是先要甲伊起冲突，想办法先甲少婆摕走才搁讲。凊彩你啦，即摆责任病院是你这卑鄙小人伫咧做主。之前我会拼性命，想要甲责任病院收掉的，完全拢是因为我阿姑。即摆病院变甲安尼啊，我根本无啥物好留恋啊。小等咧，我爱你即马马上回去整理你的私人物件，然后离开。为着避免你甲什么重要资料炸走，我会敲电话请警卫啊，带你回去你的办公室整理。别麻烦啊，你放心吧，我任何物件拢袂炸走。姐，我根本无想要加点一秒钟。柯展玉，这边我一定要和你接受法律的制裁。
是讲这个方式以后伊反应，那甲平常是无啥共款。这么简单就接受，我该死头来事实，而且佫这么着急要走。无怪伊这么着急要走，我连时间我笑我头提去啊！这本小我若是流出去，我就害啊！我是董事长，方式再倒落去，恁光给个炸掉，绝对袂当伊离开病院。医生，我已经找到柯长玉款项证据，就是伊的秘密小铺，内底有详细记录，伊收钱，还佫有乌洗细节。咱有这本小铺，第一样互伊接受国内制裁。好，我即摆是过去找你。我手机咱去从前一定，你去抄出来，抄一定款。好。奇怪，方式要到底走到倒去？我绝对袂当互伊甲我小我早离去病院。要创啥？歹势，我认唔到啦。这轮椅患者，你几毛钟？你班长，你干什么？哎。你真好大胆！你堂堂一个钱面警，竟然学人做贼，偷摕我的物件！你这笨手，小不起来！柯长玉，真正因为偏偏关系，我一直放过你，想袂到你唔但唔知影珍惜，你搁软土清骨。今仔我终身找着你的小铺，我一定要甲伊交予检察官，互你受到法律的制裁。阿贵在天之灵。想要搞我的？你遐唔是我的对手，我怕你当小白到当时。你来走来遮，讲讲恁表柯长玉发现咯。
卫生甲我讲，柯长院甲你赶出病院，我真足艰苦，所以我才来找你啊！刚才有救着你，是安怎？柯长院要对付你啊？我找到柯长院的秘密小铺，我要将伊送互检察官，互伊接受法律的制裁，所以伊就攻击我。紧来，紧把伊的小铺起来，紧来啊！董事长，我安那有要送你去见医生无？唔免啦，大姐，你不要来真好。我都应该做的。对啦，除了放肆以外，你敢有看到什么人搞电话？迄人有底无啊？敢若是一个查某囡仔，无看清楚伊的面。头拄去抓方思瑶的，到底是什么人？敢若是一个查某囡仔，是江小婷，也是沈曼娟。赵医生，因咧专业破断，我即个理性，敢有机会免关啊？法庭上，什么代志拢有可能发生，但是就检方所掌握的证据来看，你要无妨关的机会是真小。毕竟你犯的是重罪啦，法官无可能判你犯事，也是依科罚金的。为这个，你放心啦，我相信赵律师的能力，就算你爱关，也袂互你关伤久啦。我甲你讲，我已经甲方思瑶开除啊。等我结完婚，所落来就准备接手 Kiss 集团。等你把关出来了，咱的势力都已经真大，真大应该是一片光亮。假使讲你若真正无想要关，那呢，咱嘛会当伫股啊成立一间分公司，由你去负责。看来嘛只有安尼，等我的股份拢卖互你了，时到我才会告发展。赵医生，应该证明相关的资料拢伫这内底，一切都交互你处理啊。等你处理煞，把我所有资产回去我国的户头。好。为这个，你放心，我真紧就会甲赵律师甲代志办好势，啊，这钱真紧就会入去你指定户头。哎呀，为这个，这是基点的特效药，无副作用，而且对你抗罪好玩就有帮助。你本食完了就当食。坐下。小水，阿嬷真是安尼。阿嬷，阿嬷，你即摆人感觉安怎？身体敢有无爽快？我感觉真好，你唔免阁为我操烦啊啦。那无代志就好啦。阿嬷，我早有甲你讲过啊，思瑶是外科权威，伊替你动手术哦，你一定会好真紧的啊。思瑶啊，多谢你甲我动手术，我唔知要哪该感谢才好。阿嬷，你免这样客气啦，迄是因为你真勇敢，嘛真坚强，我这手术吼才会成功。另外，我嘛甲简单科的主任讨论过你的身体状况，伊
伊讲肝白体现象拢有控制掉的，而且你的身体恢复甲真好，所以你免烦恼。我一定要赶紧好起来，唔通互恁大家伫烦恼。还是讲，换肝互我迄个人，应该唔是钟伟哲啦吼。我想小婷应该袂为着要救我，来嫁互伊啦吼。袂啦，阿嬷，你莫有白想。即马上重要的，就是好好啊静养，赶紧恢复健康。其他的代志拢无剩下。是啦，阿嬷，阮绝对无可能互小林叫钟伟哲迄个笨手。那你我都放心。珍姐，歹势，叫我一下，我有代志要找方医师谈者。珍姐来找我，应该是柯展宇检举我违法替阿嬷换肝的代志。珍姐，咱有话出去外口讲啦。阿嬷才带亲戚过来，我惊人家讲话会搅到阿嬷。我有我等你。Jasmine， 请问到底啥物情形啊？其实你免烦恼啦，正前只是有一寡代志来找我讲一下，无啥。我先去外口讲，等一下再来找阿嬷。珍姐，方医师，阮这有匿名的检举，你属这替钟伟哲、有谢红花进行违法换肝手术，叫你到登记抓入处调查。我了解。Jasmine， 请问到底啥物情形啊？我第一应该是柯展宇匿名检举，我违法替阿嬷动换肝手术，即马我接受调查。姐姐，拜托你，这件代志袂用让小婷知影，我惊伊烦恼。你有我话过，有我话过。Jasmine， 这你放心啦，阮只是请方医师等你问过问题，但是无意外，应该是袂偌久。方医师，请。姐姐，拜托你。方思瑶，你甲钟伟这是我上大威胁。只声我甲恁两个心跳大患做一个除掉，我柯展宇都准备要来迎接光明的未来啊！陈总，真歹势呢，搁互你专工买健康食品，搁来看阮阿嬷。莫安尼讲啦，我只是为了要答谢你顶面咧电梯内面安大话，互我情绪稳定落来。迄个毋是啥物代志啊，你莫挂心啦。对吼，你哪会知影阮阿嬷动换肝手术的代志啊？袂当有小婷知影，是我有钟伟哲3千万，伊才愿意捐款的。哦，就顶边伫电梯内面啊，你为着要我情绪会当稳定落来，就一直甲我开讲，迄时阵有讲着。敢有？奇怪，我敢若袂记啊呢。一定是你袂记的啦。你是要去干嘛？之前要找你哦。小婷，你免烦恼啦，正常有一寡代志，我转去配合调查，无代志啦。
阿嬷真是安尼，你去陪阿嬷开讲哦，我连袂转来。既然这过来调查，是安怎？伊要生生的抓你啊？敢是咱有校官管的手术已经去用发现啊？有人检举着无？无啦，毋是单像你所想安尼。乖，你听我的话，去你陪阿嬷，我连袂转来吼。真姐，咱来。我唔相信代志有这样单纯。你今日问我什么对无？你去甲我讲啊，到底是安怎？俊姐，你到底要做事要去倒位？发生什么代志啊？你讲啊！我开始有这个消息，供方医师进行违法的宣干手术。杨哥就是不想呢，伊嘛是为着要救人的命，可不是？你看到敢袂啊？望看伊面，敢袂用的？各位记者朋友，这名本业经由方思瑶违法进行广播手术，今晚有检察官了对吧？好，卖翕吧，卖翕吧啦！卖讲伊啊，各位，卖翕吧啦！我知影，只是为着要救人命，也毋过就算是为着救命，嘛袂当违背法律啊。若是安尼，以后大家拢要照规矩来，安尼敢袂用？夏雨，你无说伫遐假好啦！这记者拢是你设计好，拢是你寄来对无？何先生，这代志还未调查清楚进行，请你莫胡白讲话。这位敢毋是海顿集团的孙总经理？我听讲啊，钟伟哲、王一关官，甲你嘛脱不了关系。根据我所知影，你伫沙厅办出来，叫钟伟哲关官，对吧？那这安尼讲起来，你嘛是罪魁祸首之一。啊，你敢唔免去拍这红头，搁伫这冻镜头，安尼敢好？孙总，你敢真正去3000万钟伟哲，给关关？那迄钟伟哲真正有够苦，竟然想偷骗，先骗死要30%这因病院的股份，搁对你遮摕3000万。钟伟哲这小李，竟然敢欺人我！我唔知你讲啥，请你莫搁有白讲。黄医生，你紧上车。好，莫翕吧，莫翕吧。你别烦到我。快点不落倒来。哦，莫讲翕啦。哦，莫讲翕啦。各位，莫翕啦。好啦，你莫艰苦啦，代志一定有办法解决的。这无路用，只要拢是为着我，为着要救我阿嬷，所以才会牺牲遐尼济。结果伊即马去互趁钱带走，我煞无能为力，完全无得到3工，佮害你损失3000万。这么无路用，我亏欠恁伤济啊！你妈安尼讲啦，我只是不忍心看你为着要救阿嬷，你救家己无爱的人。若是真会当解决的代志哦，拢是小可代志。是讲哦，慢慢想袂到，我竟然嘛叫迄钟伟哲骗去。即摆上重要就是紧联络律师，先甲方医师叫出来较要紧。喂，林律师，我孙建廷啊，有一件代志哦，想要麻烦你一下。
孙总，真多谢你保释后出来，嘛真歹势，定定咧麻烦你。卖客气啦，这位林律师是我的好朋友。黄医师，这官司后续的问题，你拢会当找伊斗相共。是啦，若有啥物需要吼，拢会用敲屏片电话来电话我。多谢你。是啊。林律师，多谢你。孙总，我特别要感谢你，若无你，我无可能这么紧就出来。多谢你。莫安尼讲啦，小婷的朋友就是我的朋友，会当斗相共的，我一定会尽力斗相共的。无，我先送林律师等你。无嘛好啦，搁一遍甲你说多谢，互你安尼遮尔辛苦，走上规工的啊，无你有哪赶紧转去休困。王先来走。这个柯展玉真正愈来愈过分啊！这款人，你敢确定你明仔载真要嫁伊？柯展玉已经咧开始对付身躯边的人啊，所以甲伊的婚礼一定要赶紧进去。安尼我才有法度接近伊，摕到证据。我一定要看到伊受到法律的制裁。无论安怎，你千万唔通为着要报仇，无顾家己安全，知影无？放心啦，我会注意我家己安全。只是我即摆上烦恼的，就是明仔载婚礼禁止会来。我想应该是袂啦。无任何一个查甫人会想要看家己心爱的查某人去嫁予另外一个查甫人，这对伊来讲，敢会未免伤过残忍？以前咱拢知影维珍伊要报仇的计划，所以我相信孙健伊嘛一定会了解你的本意。是讲，烦恼孙健伊会来参加婚礼，这个顾虑是对的。因为明仔载维珍伊若是看到孙健来参加婚礼，一定无法度专心来对付柯展玉。时到，若是有柯展玉发现破绽，安尼更较危险。我唔惊危险，我敢惊计划失败，无去对付着柯展玉，等到去伤着剑子，所以我请恁斗相共替我斗注意。若是明仔载婚礼会场外口，你有看到剑子来，恁定爱替我家动落来，莫互你来。拢怪我啦，怪我无甲柯展玉伊的秘密哨波抢过来。啊，若无，咱会用个直接甲哨波交互孙健，孙健嘛用个直接甲掠起来，你得免冒险，爱嫁予柯展玉的本数啊。既然代志拢安尼啊，不要紧啦。柯展玉这么干巧。伊一定袂甲少婆囥伫办公室，我伫想，一定囥伫厝内底藏起来。等婚礼了后，我就会让你比因家想办法把少婆找出来。你可要去因家找少婆？那做危险的呢？维珍，咱搁另外想办法啦，还是讲找什么人代替你去找啊？即摆无其他的办法啦，我毋是头一摆去因家啊，我会当应付啦。搁再讲，若是找别人去因家，抢起来打草惊蛇，时到就免想讲要甲少婆找出来啊。放心啦，我会真细力保护我家己的。好啊啦，我即摆要赶紧回去，准备明仔载婚礼的代志啊。维珍，无论安怎，安全上重要。这什么时候才？我来你
下。李永清，这也不是英族地府。你我这药一定有问题了，无哪有可能我互你搬来这，我说一点仔感觉拢无。这是安怎要来对待我？咱不是坐一狗一只船来拍呢？现在你是这狗只船拍呢？你真较歹！我柯展玉，敢若甲钱做朋友，但就你这个随便道理，会落到今仔日这下场。这拢会怪你家己，无法度怨别。你对台湾有啥物好处？而且我无得罪你。你讲甲讲无，自你精神过来，就一直甲我手董事长位置坐。我若是无好好甲你教训以后你一定想要逼起我头壳顶坐。我今摆是啥物款的身份地位啊？哪会当一直互你继续甲我当作细汉的话？不知影，假使你俩准讲，这林便宜30%的股份，我卖你继续伤怪，咱听一个桥嘛。我才刺激不你，到这我嘛愿意哦。钟伟哲，你冤受人伤介济啊啦！就算讲你今嘛就离开这个世间，嘛不会有人怀疑是我，因为大家拢知影，我是唯一一个会听你。到时，你所有股票嘛拢是我的，我哪就需要搁开钱去买？小玉，莫安尼啦，无你开价计上，我绝对袂含苦。我敢要求你，今仔日放我一条生。为这个，你放心啦，我袂这么凶。要伫你的性命，而且安尼就伤过办意你啊！财产哪会拢无去？我的财产哪会拢无去？我已经叫周律师，把你所有股票还有财产全部拢归还我啊！对了，包括你已经真心地将小型设计救救新冠，今嘛已经变作是我的名。展玉，你真正欺人太甚！给我财产还我！给我财产还我！别想想啦，想叫你的是我这么恶，伤头骗钱。如何？让我抓到这个机会，甲你当小可卡手。我今嘛都要替天行道，让你受到应当的处罚。柯展玉，你安尼对待我，你绝对袂有好尾啊！伟哲哥，你甲我当作是细汉，我忍耐这么久，今嘛总算是让我找到机会报仇。
安怎？你今摆一定感觉足火大对无？天气遮热热，麻烦你啦，我互你去耍水，退一了火，啥款？互伊去海底冷静一下，要乖注意，莫耍到受超过。是。参与，参与，有人参与个，参与个！我做鬼头，扛出来要还完，我袂通进水的。啊，那几点啊？你这里放心啦，录音需求我已经替你办好啊，断业钱也算我的。还有，你的扛水，我嘛已经用防水胶布替你搭好势。参与个，我剩一只手，我无在着受水啊！你爱相信你家己，有人失去两只脚，哪会当走啊？你还有一双脚，一只手，我相信你一定无问题。去啦，先到我hier啊！张宇哥，张宇哥，给我一个机会，张宇哥，张宇哥帮我刷，张宇哥，张宇哥，帮我刷了，张宇哥，张宇哥，你帮我刷了，帮我刷了，张宇哥，张宇哥。救命！救命！救命！带两碟咱过去交情这么好，这个救生圈都算我一点仔心意啦。伟哲哥，你这打注意。你要好好运动，要是讲你想要趁这机会去海洋的皇宫拜访一下，我嘛袂阻挡你。张哥，要想你我这救生圈，你放心，你放心，我袂搁跟你作对啊。就算讲你想要跟我作对，迄嘛要看你是不是有迄个本事。来啊，我等你。哈哈哈哈哈！哎，Sweetie，安怎啊？是我。啥？你要去阮家找我啉酒？好啊。你倒位？我即摆去接你。好，我知你等我，拜拜，么。伟哲哥，歹势，我的离婚车，找我去甲伊翕片一下，我都无爱陪你啊。恁两个，该顾好，伊若无有2点钟，莫回去。是。你安尼认定我这世人会去，我无死，就爱换你死。我爱你后悔，你竟然对待我。你会当这样过分啊？迄个柯展宇，竟然还害你，检察官才去问话。我摕走这林病所有的股份，哇！伊真正吼，真是我一定要甲死！哎，皮皮，皮皮，你莫这么激动，你敢知你安尼故事？为什为着你，为着要保护柯展宇，伊即摆已经去伫柯展宇因兜，伫遐咧抄柯展宇迄本关键的秘密小簿，你即摆就走去，安尼对伊更较危险。你敢知我偌挂什么？我真正就对不起维珍呢，代志哪变甲安尼？柯展宇有计谋，甲我害死，佮差一点仔甲你害死。我比任何人更较希望
伊会用受到法律的制裁。也毋过咱袂用遮尔冲暴，等下冷静落来，想看卖啊，看有啥物更较好的办法会用对付伊。无毋对，我绝对袂当互柯展宇甲爸爸一世人的心血全部拢摕走。我一定要找机会好好教死伊。对啦，明仔载是爸爸的名单，我有一个办法会当好好修理柯展宇。信得我啦，明仔载爸爸名单的时阵。哪来是啊？是啊，是啊。喂，赶快站起来我！罗立贤的工厂啊，你讲怎回事？刚才对我讲话啊？我管他你想，赶抓上来我！我来这的时，抓上来就一只啊，凭什么讲是恁的啊？我袂当讲是我的啊！死别包场，干嘛？我真想争气，卖了吧，卖过吧，臭小狗，知影我厉害哦，呀！钟伟哲，你千万袂当柯展宇唔正经拍卖，你一定该失去一切，全部吐吐。